Hello，大家好，这里是太好吃，我是小叶。然后今天小叶要带大家去吃一家热狗店。然后这家店呢是我在网上搜到的，评分非常的高，有4.7分，是这家热狗店。所以我们现在要去吃吃看。因为在清迈呢，其实大家很多到泰国，然后都会选择去吃一些像河粉啊，然后像鸡饭啊一些这样子的一些美食。那么我们今天呢，就是想找找看，就是比较西式的一些的，像热狗啊这些，因为评分很高，所以我们要去试试看。我们现在就出发喽。清迈的语是说来就来，说走就走。现在一片乌云已经过去了，那边天又蓝蓝的，但是好像拍不出来。哦，刚刚这个是老板。Sorry. Oh, you want to sit inside or outside? Outside. 这个就是他们的厨房。For this, you want this or this? All this. Vegan นะthis new. Okay, may I repeat you have one? 老板正在给我们准备材料， One chicken. 现在准备炸薯条，因为我们又点了一份小吃，它其实是 kids meal， 小孩子的菜单。然后它里面是土豆加上香肠。现在灵魂香味就是洋葱。哇，好香哦！Kids meal. Thank you。我要开动喽！好好吃。它的面包外面的面包是燕麦的，里面香肠非常多汁，真的，一口下去非常满足，好好吃。然后上面炒过的洋葱是用黄油炒的，非常的香。太好吃了。然后这边还有很多酱会给你选择，这个是什么酱？黄芥末。黄芥末酱、番茄酱，然后这个也是黄芥末这是黄芥末酱，两个都是黄芥末，一个带籽的，
然后这个是应该是辣酱吧？不知道应。该是辣酱，辣椒酱，辣椒酱。还有这个应该是类似于像那种色拉或者蛋黄。对沙拉酱的那种。啊，还有这个是橄榄，哦不是橄榄，黄瓜，酸黄瓜，酸黄瓜。还有这里，这是蛋黄吧？这是盐，盐啊。盐，这是盐。哇，一口奶茶，一口面包，饱满足。然后还有这个是后面点的，这个是薯条。非常的马铃薯，因为它是直接是整一个马铃薯切片，然后下去炸。然后上面的话是海苔粉，很香。但是这一顿卡路里应该会比较高。别去管它，你总算打卡成功了。打卡成功，没有踩雷。这是大哥点的炸鸡热狗，哇，它的酱真的，这个酱真的是有一种酸甜口感，有点像芥末蛋黄酱，但是又有那么一点区别。炸鸡炸非常透，哇，好鲜美。哪个比较好吃？你的酱略胜一筹，但是我的肉略胜一筹。可以还给我了。总体来说，这家店非常好吃，没有踩雷，今天没有踩雷，我要继续吃喽。全部吃光光，还剩一点点，大哥还在继续战斗。现在要买单啦，不知道这一餐吃了多少钱呢 ？How much? 470. OK。那我们就下期见喽，跟着小叶姐去吃清迈美食。